呢，就别提这名字了。门口站着呢。嗯，他那个杨策就喜欢唱，喜欢唱。哎，他姓杨吗？哦，我给您唱一个啊。哦，他女朋友那会儿唱，在城东有一个，那是杨家的庄啊，有一个老员外，他就本姓杨啊，一辈子无有儿，所生下一个女儿啊，这姑娘长得强，婚姻大事没有妥当啊，杨姑娘终朝每日盼想夫郎啊，这一日闲下来无事，站在门旁啊，走过来小鱼千寸俏的郎啊，大眼珠子高鼻梁，闲来没事嚼冰糖，走上前来尊姑娘，这姑娘长得可是真漂亮啊，流氓啊是怎么样，看看四外无有人行啊，低言巧语口尊相公啊，今天晚上咱们两个来相会，要相逢在三更，来趟我家中不中啊，我丈夫不在家，咱们两个离根冷啊，像话吗？还有丈夫，爹妈不在家。对呀、啊，杨姑娘、杨刺激对你有意思，啊，那就好啊。三更天去能不去吗？我得去啊。二更天就去了，早点。一开门，两个人热情的拥抱。嚯！第二天早晨，杨姑娘送您的时候，依依不舍，恋恋不舍。那是。哼哼唧唧唱出一个小曲来。这世界很酷。